台湾出现了目前接种 AZ 疫苗之后通报死亡最年轻的个案，这是一名24岁的男性哦，他在之前没有慢性病史，只有尿酸偏高的症状。9月11号打完 AZ 疫苗之后发烧，不过吃完退烧药之后就退烧了，没有不舒服的症状。但是呢，却在9月29号上午11点被家人发现说他躺卧在床上没有回应，紧急送医急救，最后宣告不治。而这名个案呢，已经在10月5号进行解剖，死因是否与疫苗有关，将会持续关注。国内疫苗拼覆盖率月底目标，第一季70%，第二季也要达到30%。不过近期仍持续新增疫苗接种后不良事件通报，其中有3人死亡，包含一名24岁男性，是目前接种 AZ 疫苗后通报死亡的最年轻个案，是目前最年轻的一位。但是是否跟疫苗相关，这当然是还需要在后续再研判。这名个案没有慢性病史，只有尿酸偏高的状况。9月11号打完 AZ 疫苗后曾发烧，吃了退烧药，13号退烧后没有不适，但却在29号上午11点被家人发现卧床不起，没有呼吸心跳，经急救还是宣告死亡。外界质疑尿酸偏高会不会增加疫苗施打后发生副作用的风险呢？尿酸高，我觉得不会是一个死因的展现。这样，那这么年轻，你说是不是会不会是因为血栓？我倒也觉得不一定是也不太像是因为心血管的原因。医师推测也有可能是时间序上的巧合，而这名个案已经在10月5号进行解剖，死因是否跟疫苗有关将会持续关注。记者报道。台北花博接种站今天第二天继续帮68岁以上的长者打第二剂的莫德纳疫苗，同时呢又有第十轮的 AZ 跟 BNT 疫苗要打，估算一天下来要接种12000人。但是历经了前一天的混乱之后呢，今天的施打动线一样是乱糟糟哦，不少的长者排队等了半个多小时，火气超大，还有人气到干脆就不打了，也抱怨说哦，为什么出入口连轮椅都没有，直呼根本就是虐待老人家。这边是前面，好，切的是我切的。好了，你看这个大哥就知道，一下有人插队，一下动线又乱糟糟，搞不清楚到底谁先谁后。拍的好好，你叫我们到这里来，不晓得在干嘛。不管他的，你要拐着弯。为什么不照秩序来嘞？人家等多久了？我们都年纪大了，一大把年纪了，70了嘞。明明只是要来打疫苗，却得在时晴时雨的天气，跟着9弯18拐的队伍排了半个多小时，出口却连一台轮椅都没有。这是在虐待呀、啊！他这样摇摇摇摇到这边来，下车要走这么远才有轮椅借。我的脚这样子，我站不久了，我要放弃了，我就不打了，我要回去了。但队伍会拉得这么长，其实就是因为根本没有照着疫苗预约时段进行分流。你要管好了，8点就8点嘛，你照预约我照预约来嘛，现在几点？变成是所有可能家里面有10点跟11点的人，全部都挤在一起。像今天6点多就有人来排队了，一旦来了，我们还是尽量的让他能够尽快接种。其实是因为不少长者提早到才会等太久。看看台北花博接种站14号是第二天要帮68岁以上长者施打莫德纳第二剂，同时还有 AZ 跟 BNT 疫苗要施打，也是中央疫苗平台第10轮接种的最后一天。即便引导人员已经增加到150人，等待区也多了一倍红椅，但还是消化不了12000位民众。继前一天的混乱之后，似乎没有太多改善，民众持续炸锅。就有民事报道。配合行政院振兴5倍券，各部会寄出了加码券，在今天抽出了面额500块钱的客庄券，首波幸运得主身份证末2码是81，还有末3码是900的民众获奖。而教育部体育署推出的动资券2.0，在今天也抽出了11组的中奖号码。不过呢，就有网友发现哦，有些人的身份证字号后面的这个数字啊，好像真的运气特别好，可以连续中奖哦。有些人甚至呢是千王中的千王。不过要提醒大家，连续中奖不是每种券都拿得到，因为按照规定，每人每周只能中一种，会以先中奖的加码券为主，其他中奖的统统不算。81号，第一颗2位数彩球为81号。科委会推出的500元加码振兴客庄券，首波幸运得主出炉，身份证末2码是81和末3码是900的民众获奖。10万份的加码券中奖几率超低，只有1%。同一
天，教育部体育署推出面额500元的动资券2.0，也抽出11组中奖号码，身份证末两码和末三码，这些幸运数字97、13、19、55、71、93、381、734、644、453、985都能拿到500元动资券。连续3天已经抽出5种加码券，仔细看这3组号码引发关注，像是32、98还有453，就被网友称为千王，连续中了2种加码券，其中尾数597的人更是千王中的千王，连中国旅、农游还有动资券。不过这游戏规则超混乱，连续中奖不是每种券都能拿得到，民众被搞得母煞煞，直呼真的是幸运号码之乱。超复杂，我以为全部都可以领，可是我知道好像什么，就是这个礼拜抽到这个就不会再抽到那一个，真的会很开心。然后结果后来就只能说只有一个。这次的规则有点复杂，因为同时纸本跟数位的还要用不同的抽奖方式，然后领取方式也不一样。加码券中奖原则简单来说，就是以先中奖的券先拿为主，每人每周只能中一种，同时抽中2至3种的人会以先中奖的加码券为主，其他通通不算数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为了刺激国旅市场，交通部观光局砸下了11.1亿元预算补助旅行社出团，没有想到补助办法一出炉啊，业者就抱怨限制很多，不仅难以设计行程，补助更是看得到吃不到。就像是其中有规定哦，说这个行程得走2天1夜以上，但是假日不可以超过1天，也就是说呢，至少要安排1天平日出游，日期呢会让不少的旅客打退堂鼓。疫情趋缓，又有5倍券、国旅券加持，旅行业正准备冲一波国旅商机。观光局也砸下11.1亿，推动旅行社出团补助方案。没想到申请办法才出炉，业者全惊呆了。看得到啊，不容易吃得到，客人必须按照所有国家的这些规矩规定去做旅游，去做量身客制化的一个行程的话呢，这些所谓的企业包团根本不可能配合。原来补助限制多，其中规定行程得走2天1夜以上，但假日不能超过1天。举例来说，只能安排在周五、周六至少1天平日，预期会让不少旅客打退堂鼓。接着还规定需使用游览车，另得搭配双铁、客船等，且要聘用无雇主导游领队，行程也有进一步指定，突破重重门槛，业者才可领每团20000元补助，最多补助20团。对比之前的安心旅游，每团补助3到7万元，不仅款项缩水了。业者想达标更是难上加难。分流的考量啦，就是说希望大家多利用平日去旅游，需使用游览车，另得搭配得，不是得。误会了，另外你也可以搭配使用，只是游览车是一定要的。申请办法暗藏文字游戏，连业者都不撒撒，更心急，补助高墙难以跨越，旅游市场回暖还会有阵痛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